好，今天风雨已经明显增强喽。那接下来台风会带来哪些影响？时间交给佑荣。好的，婕妤，我们持续为大家来统整一下，这是中台杜苏芮它的最新动态。目前来看的话，它大约是在台湾南方340公里的海面上，持续稳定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节能气象局他们也预估，最快的话就是在今天下午的时间，它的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恒春半岛的陆地。所以呢，从现在时间开始，尤其像是在台东，还有在恒春半岛，风雨呢会开始越来越大，而且明天也几乎都是全台有雨，一路要等到周五下半天之后，风雨才会开始逐步的趋缓。而且现在呢，包含陆上台风警报、海上台风警报都还是持续在发布当中。我们来看一下海上警报的范围，包含像是在巴士海峡、东沙岛的海面，另外呢还有在东南部的海面，都是在这一次的海警范围之内。尤其呢像是在兰屿绿岛，早上的时间气象局有侦测到3到6米左右浪高，所以提醒大家这几天沿海作业还是尽量避免，而且千万不要去海边。那至于在陆上警报的话，则是包含像是在台南、高雄，还有屏东跟台东，都是在这一次的陆上警报范围。气象局他们也说呢，不排除最快的话，就在今天下午，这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恒春半岛陆地，到时候的风雨呢也会越来越明显。时速来说稍微转慢了一些，它在靠近菲律宾近海的时候，大约是以时速14公里的速度，持续往西北转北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不过最大风速每秒还是来到了48公尺，所以呢目前来看，它还是一个中台上限，而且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有300公里。我们可以说它还是一个非常大而且非常胖、结构很扎实的台风。所以呢，就算它是沿着我们西南部的近海开始逐步往西北西的方向来走，但是呢，它这暴风圈实在是非常的庞大，所以呢也会影响到我们的陆地，尤其在今天下半天到明天一整天，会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点。我们来看看这一次呢所累积到影响到我们的时程，还有下一张的图表。那其实现在呢，气象局就在发布了大雨甚至豪雨特报当中，豪雨特报要特别留意的，宜兰山区、花莲、台东跟屏东山区，现在呢是在发布了豪雨特报当中。那至于像在基隆啊、新北市、屏东、宜兰、桃园、台中、南投跟高雄山区，现在呢则是在发布了大雨特报。从昨天晚上累积到现在的累积雨量，最多的是在花莲的富里，达到了216毫米。另外在屏东的太武也是有193毫米的哦，台东的达人也有152毫米，宜兰大同还有在新北市乌来都是在山区。累计雨量下来也破了130到170毫米左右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主要的雨区呢都还是集中在东半部，另外呢还有在山区跟南部山区为主。所以呢这几天提醒大家，尤其像是在东半部还有在南部山区，容易出现一些致灾性的降雨，提醒大家这几天还是尽量少去山区的部分。从今天的定量降水预报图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今天主要雨区都是集中在东半部，尤其呢越晚，东半部的雨势会越来越明显。像是在东半部靠近沿海地方，几乎是亮起了红色、紫色色块，有机会呢这个降雨达到了致灾性的等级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几天降雨量上面的分布。那气象局他们也预估呢，主要像是在南部，还有在东半部山区，有机会呢是降雨量是破100毫米的哦，甚至有机会达到了300到1000毫米左右。南部山区有机会达到200到700毫米。那另外雨势上会比较惊人，都是在南部还有在东半部的平地，有机会最多达到400到700毫米左右。所以大家对于这颗台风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的图表。那其实这一次呢，除了雨量大家要特别注意之外，还有风力跟长浪也都是要特别留意的范围。气象局预估的话，包含像是兰屿跟绿岛，有机会呢是吹起10到11级左右的强阵风。另外像是在新竹以北啊，还有在东南部的沿海，另外呢还有在恒春半岛沿海部分，今天也还是有机会强阵风来到了9到10级。那至于在浪高的部分呢，早上的时间在东半部沿海，还有在台东的绿岛跟兰屿，有侦测到4到6米左右的长浪。所以呢，气象局他们也预估，包含像在东半部、兰屿绿岛，还有在恒春半岛的沿海，今天、明天这2天还是有机会长浪达到6米以上。再度提醒沿海作业尽量避免，而且千万不要去海边。最后帮您统整这一次台风影响到我们的时程，从今天开始呢，又到周五时间，东半部还有南部雨势上会开始越来越明显。那尤其这些地方的山区要慎防的是致灾性的降雨，尤其明天整天几乎是全台有雨。那雨势要稍微趋缓的话，是要等到周五的下半天，在台风开始逐步远离之后，往中国地方去。周五下半天之后，降雨状况才会趋缓。
最后帮大家统整，现在呢陆上台风警报、海上台风警报都还是在持续发布当中，不排除最快的话就是在下午时间，它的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恒春半岛陆地，提醒大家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台风动态，再把时间还给婕妤。